台湾开拓史不止400年，台南市文化局策划一年，呈现距今4800年至3300年前的南部牛稠子文化，展出近千件史前考古文物，一睹先民从航海王进入陆域，成为庄稼郎的历程，在逐步发展出南台湾的牛稠子文化、国母山文化及同时期北中东的其他文化。而这些文化后续也成为台湾南岛民族多元特殊的文化基础。航海王与庄稼郎的这个文化，那其实它是在说明了牛稠子文化时期的一个现象哦，也就是说人类生活的一个形态开始在转变。啊，这一次展出的年代大概是从4800年一直到3300年这一段时间。那这些先民他们从过去的航海捕鱼啊，也有与外界的一个交流，包括譬如说从中国大陆其他地方澎湖运来石头，那开始做成一些可做农耕的石器。这次航海王与庄稼郎台湾史前文化在地化历程特展在郑成功文物馆开展，此特展分为三大主题：海洋探索、陆域拓垦及精神文化。文化局长叶哲山表示，展览中的出土文物高达1000件，可说是相当丰富。所以这次的展出的这些考古出土遗物有1000件，可以说出土非常非常的丰富，也足以来呈现牛稠子文化的特色。那么我们也将北部、中部甚至澎湖相关的这个文化时期出土的这些遗物，我们也把它做了一些比较，那表示说在南部的牛稠子文化的这一次的文化出土的这些遗物，跟北部、中部虽然同一个时期，他们有它的共通性，但是也慢慢有它的差异性出来。展览至8月30日，现场以实景复原方式呈现史前南部牛稠子文化的聚落空间及石器制造特色，内容浅显易懂，深具教育意义，适合民众和家大小前往观赏。记者林佑春台南报道。